呢，我们有两个朋友，第一个就是 Sandy。Hello， 我是 Sandy。还有这个阿文。大家好。OK， 今天呢，我们要玩一个小游戏，是关于圣诞节的冷知识。那么我们会三个人都会有准备冷知识的题目，然后首先会由阿文先发问，然后就我还有 Sandy 去抢着回答，赢的人呢就可以吃圣诞节的蛋糕。嘟嘟。然后输的人呢会怎样？阿文，刚刚听你说好像是蛮残酷一下的。什么？那你会残酷？就是我们要吃从 Vitamin C。耶，输的人呢，我们就要吃这个 lemon。就是讲说，游戏规则是怎样呢？就是由阿文先发问，然后就我和 Sandy 去抢答。如果是 Sandy 先抢到这一个题目的话呢，他就要回答。如果他答对的话，他就可以先切这个圣诞节的蛋糕，然后就去吃。好期待！如果他错的话，噔噔，他就要吃这个柠檬。好了，这个题目我是上网找的啦，圣诞节冷知识啊。这些冷知识呢，都是我们自己上网找的。那个有没有科学根据啊？有没有历史根据啊？你们就要自己去斟酌考量了。自己去判断了啊。在旁边那边讨论。对 ，OK， 来这一题，第一题很有趣的 ，OK。圣诞节的前一两个星期，一般上情侣之间会发生什么事情？我有选项，可以先抢吗？我原本是有选项给你的。A 求婚，就是可能是男生向女生求婚 ，OK。B 分手。C 结婚。我没有，就是我没有。这个是一个统计来的，一个网站做出的统计啦。一般上会发生什么事情，他们得到一个结果啦。我回答吗？对，你可以抢呀。答案是 B。好了，答对。柠檬哎，这我在开心。OK， 这样现在因为你赢了嘛，所以你就要切这一个蛋糕给我们看。哦，所以这片就是 Sandy 的，然后等一下他赢，他就是再吃回这一片了。哎、你很有趣哎，怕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你放口蜜是不是？不是我，没有，我讲不要浪费那个 K， 不要浪费那个 K。好，我吃哦。没有吃，我不能吃柠檬，快点。OK， 我就口感如何？都还没有啊，闭嘴吧。啥？很松，它说很松，吃的更奶油，然后奶油真的很香。对。OK， 好，那我们。要还没有进入第二题之前，我们要来开始我的惩罚。自己把那个给翻，自己切柠檬。这个时候要播一点惨悲惨的音乐。这个要放回去。我都还蛮常吃柠檬。为什么的？因为健康美白嘛，你们不知道吗？吃柠檬和吃醋一样嘛。很多水耶，我以为是这样子一片一片，就是薄薄的一片。宝宝一片要吃到几十？我这边都在酸。没有表情哎。OK 啦。买到不酸的柠檬。对呀，买到不酸的。怎么可能？真的假的？快爸爸。做效果吧，应该是。好了，我解释一下。OK， 是根据统计来讲，除了春假外，圣诞节的前一两周也是一年之中流行分手的时期之一了。为什么？有人认为是因为情侣分手，是因为哦，圣诞节的礼物真的是太难买，太贵了，然后宁愿分手，省下不必要的麻烦。为了礼物分手？这是一个统计，也不懂对不对了啦。不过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进入第二题，由我出题，哈哈哈哈。我退后一点，你们说点可以方便你们抢答。OK， 你们要有选择题呢，还是要没有？当然是要有啦。可是我要问，他是不是要念完选择题才可以抢答？就是如果你有信心的话，你就抢哦，然后你一定要答对。现在我们普通看的圣诞老人，他的衣服都是红色还有白色的嘛？请问为什么圣诞老人的衣服是红色还有白色的？你看起来很有信心。三二，我
我要等选项。一开始，你不抢吗？我要等选项，还没有选项啊。这样我就抢了。你讲啊，你讲啊。我懂的答案应该跟他的答案好像不一样。你不要乱乱回答哦，这是1931年的事情哦。可是我看到的是因为一个广告。什么广告？我也是看到这个。然后你可口可乐。对。因为我刚才没有信心，就觉得哎，不懂是不是啊？啊，没有信心，来，很爽，准备走啊！哇，我很认真，很爽，这是对你好，可以美白啊。怎么 ？OK， 那在他猫喊，在他吃 lemon 的时候，我就跟大家解释一下，其实之前呢，圣诞老人衣服不一定是红色跟白色的。在1931年的时候呢，可口可乐的这个公司就给一个安哥满脸胡须的穿上红色跟白色衣服，然后那个广告是非常非常的流行。That's why 大家的印象当中，就是这个圣诞老人都是红色跟白色衣服。OK， 这样现在呢，我们就进行下一题，由三题发问，我还有滚抢答，就开心一点吧。圣诞节大家都会听圣诞歌，或者是在广场都会听到很多歌吧。以下哪一首圣诞歌是最有名的？给我们学生看，我们都没有唱。我心中已经在哼唱那一首了。OK， 其实每一首你们都很熟悉，只是可能你们要猜一下哪一个是最有名的、最出名的。The most popular。A 是 Last Christmas， 然后 B 是 Jingle Bells， 然后 C 是 White Christmas。哇塞！镜头都有拍到，是我先听到。脱离了，你在等到吗？可是那个 pattern 是他做出来的。我是轻轻，我轻轻动了啊！你看红区啊！没有，你是拍哪里？拍这。再看一次。Oh no! Oh no! OK， 我要选答案 B。对吗？错。怎么不是 B？ 我看你很有信心。Jingle Bell 哦，因为 Jingle Bell 其实不是一首圣诞歌。我可以，我可以吗？可以先讲完那个 Jingle Bell， 因为 Jingle Bell 是其实它是一个Thanksgiving 的歌来的，就前几天是 Thanksgiving Day，所以它是属于那个不是圣诞节的歌。好，可以。OK， 所以到你回答吧。你的选项是什么？可以重复吗？只有三题哦。OK， 不要。A 可以 C 是什么呀？哈，我刚才没注意在听。OK 啊，我讲过 A 是 Last Christmas， C 是 White Christmas。要不要抢？他已经输了。那50-50哎，这个。如果我再输，我还在吃不完。吃两片哦。啊，来呀！1、2、3，耶，是我。要扁掉了，我觉得是 C White Christmas， 答对了，是 C。我没有在状态我你答对过其实我刚才也是选金哥标，我心里也是在想金哥标，然后才选所以你们抢到了耶！那我先吃这个蛋糕哦，哈哈！我拿完一整片了，拿。给大家看，这个是 A Girl， 那你等一下你就可以，然后还有这个很厚的这个奶油蛋糕，等一下我切柠檬给你吃啊，好吃，那我切这样搭配给你，因为切好嘛，我希望可以把它吃完，不要带回家，它 oxidize 掉。很好的借口，好像这个比较小，哇，那块好大哎！好大吃完啊，我要看到白色的皮，如果大家呢还有其他关于圣诞节的冷知识，也欢迎大家在影片底方留言哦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此结束，后面呢我还会剪辑一些很精彩的一些幕后花絮，大家可以在后面去看。不要，好，我们下次再见，记得订阅、分享还有按赞，拜拜。我们要起来，我们要祝大家圣诞节快乐，拜拜。我要做点效果嘛，啊，这样子啊之类的东西嘛。这个是你第一次有朋友上你的频道吗？是啊，之前都没有吗？之前都是一个人，没有朋友。有啦，之前有上元，上元的妈妈，我的阿妈。哎，算了，叫我们。然后我们真的是第一个，第一
一组嘉宾啊、朋友的嘉宾。哇，你很认真在吃哎！其实你只要稍微吸一吸就好，我们就给你过关了。我很认真。很爽。这个是对你好，可以美白啊。有没？怎么吃蛋糕啊？很好吃哦。后面就到肆无忌惮的吃了。